也光伏在进行一些提示哈，准备穿液冷服。嗯，你现在看动幺正在穿液冷服啊。嗯。之前我们从连线当中看到，尹总也说航天员的出舱啊分为准备、实施、测收两的三个阶段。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准备阶段。是的。嗯。老三，我这已连接好了。明白。其实它的准备工作相对来说也比较多啊，包括个人装备的。 的一些这个准备，咱们现在看是这个动幺就翟志刚啊，他自行的在穿着这个舱外航天服。对，穿着舱外航天服的顺序哈也很讲究。是的，首先是翟志刚帮助王亚平穿好。对。啊，接下来是翟志刚自主来穿好舱外航天服。提示他们多活动一下身体。动幺明白。嗯。动两明白。能够这样吸氧排弹这个效果更好。 对，其实因为我们，整个的画面是精选之前航天员们的一些技术动作哈，但是有很多的细节的知识点，比如吸氧排弹啊，没关系，稍后我们还可以再节目当中请二位专家再给我们展开。哎，有指令可以开门了，嗯。现在正在这个动幺正在操作它的助力手柄，通过这个助力手柄呢，把这个门给顶开啊，哎，看现在开门打开了，轻松的就打开了，对，看着还挺有劲儿。 方式上也做了很多的改进，所以说它感触更加直接或更加深刻。对对，当时还没有这个助力手柄呢。嗯，现在出来了。翟志刚，半个身子已经探出来了，迎着太阳，对，迎着太阳缓慢的啊出来，半出舱这种状态。旁边能够看到机械臂是已经就位了啊。对，嗯。 前面是机械臂，后面是咱们说的舱外操作台啊，就是在我们现在看到的画面的右边。右面对，首先是很细致，对啊，另外都很稳，对啊，那这个挂钩的这些动作，因为它一定要保证身体和空间站或者说航天器之间有非常稳定的联系。对，不管是舱外的移动还是操作，哎，对，动幺，哎。 明朝面哈，感觉良好。曙光明白。我一会儿出舱，感觉良好。曙光明白。我是动三，我下次出舱，感觉良好。曙光明白。现在看到的画面依然是全景摄像机拍摄到的画面哈，能够从画面的右上角的远端，看到航天员的活动。是在，但是二位专家应该能认出来，这是好像是王亚平是吧？他是在进行攀爬的过程中。对，然后左面是这个机械臂在移动，转移航天。啊，对，左边能看到柴志刚的腿部啊。对。 他们现在是另外一个视角，啊，对，这是全景 C 啊，看到的视角，刚才是全景 A。他们应该是要转移到这个作业点上。对，左下方可能能感觉到这个机械臂在缓缓的有一个动作，对，在移动。明白。就是王亚平和翟志刚之间的交流哈啊。北京 JTC 45栋已发出，天河。天河明白。对。 转九十度，这挂钩不太好取。对，完了你继续往这边走。那么横着移动也行。这应该是王亚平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哈。对。明白。有一些小问题，然后不光是翟志刚，包括舱内的液光赋也在及时的进行，对，支持下方的一些支持和提醒。对。 因为这个过程就是刚刚，江主任提到的，他对航天员的体能的要求其实也非常大。对啊，你像每次我们在地面水下啊做完训练以后，啊对于航天员的这个体力的这种负荷，这个提出了很大的要求。每一次做完五六个小时的这种训练，基本上整个的服装内部全湿了，湿透了，非常非常的辛苦。所以刚刚听到王亚平的那个。
很高兴的声音哈，看到你了，马上就要到达这个作业点了。对。对